赶走了乌鸦，难道灾难就不来吗？他们现在只是把眼睛遮住、耳朵遮住，不想去听那些事情。这一番话一语道破蓝营窘境，因为国民党草协发起人李正皓竟然只因为点出韩国瑜的问题就被党纪处分。国民党考纪会发出新闻稿，点名李正皓和名嘴郑佩芬以不实言论造谣和污蔑韩国瑜，决议开除党籍。韩国瑜一个朋友那天打电话跟我说啊。他说：“哇，他说吴淑珍只不过就是爱权。他说这个人是爱权又爱权。什么叫不实言论？韩国瑜的民调落后是事实，形成荒腔走板也是事实。所以现在的韩国瑜就像一个没有穿衣服的国王一样，而我只是童话故事里面把这事情点出来的小朋友。讽刺国民党现在为了韩国瑜而变成一言堂，而为了保住党籍，李正皓也不排除直接提告。我也在跟律师讨论了，我会采取合理的法律手段来保留我的党籍。”现在不止蓝营青年军把炮口对准韩国瑜，就连今年3月退出国民党的杨丽环也直接在脸书 po 文，劈头就写国民党真是废，为了某人打造初选，现在还摆明自生自灭，把稳赢的局面操盘到居于下风。话说得很重，尽管现在国民党用党纪开闸，但韩国瑜声势下滑是不争事实，蓝营内部的批韩炮火肯定不会因此熄灭。三讯综合报道。